谁能想到，一个山药和一根苹果，不加面粉不加糖，不用烤也不油炸，竟然做出楼下酒店里的招牌美食，相信活到80岁的人都没有见过。做法比烧开水还简单，皮留起来备用。2块1斤的体棍山药，2毛钱一个的苹果，打入一个我刚下的蛋，40克红枣，适量的芝麻。家里没绞肉机的，也可以用豆浆机，搅打2分钟。不知不觉已经分享了888道家常菜了，麻烦你点个赞，留个关注。家里5个妹妹都要上学，实在是压力山大。今天这个视频您就给我一个免费的小红心鼓励一下吧，非常感谢。打碎后取出轴承，有条件的可以加1勺奶粉，到刷过油的盆中撒上老婆喜欢的坚果，水开后上锅蒸18分钟，软糯香甜，Q 弹香酥，适合3岁以上的大小朋友。做法简单，收藏起来给家里的老婆做起来吧。点我头像能看到更多不同的美食。